往下走，下边我们看看数据类型的列表有哪些类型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我这里列了这么一些类型，看 byte、short、int、none、float、double、char、string、booler、unit、none 还有 nothing、any、any refer， 这些类型呢，我在这边都有说明，这些就是用的最多的哈，用的最多就是最多的。那么比如像 byte， 它是表示一个整数，那么它是八位有符号位的整数范围在这里。 short、 int、 none、 float 我就不一个个讲了，因为这个跟 Java 同学们以前是学过的，所以我把它列出来。特别需要注意的一个是这个地方 unit， 那么多说一句， unit 这个类型呢，在 Scanline 表示是没有返回值，它等同于 void。 注意这个 unit 它只有一个实例值，它这个值是什么呢？是小括号，很有意思。也就是说 unit 这个类型呢，只有一个值，就是小括号，这个小括号就等价于以前的 void、就是返回的这个，只要你看到是这个就代表是个 unit， 它只有一个值，这是第一个。还有像这个 nothing 是 Scala 这个类层级里面最低端，它是任何其他类型的子类型。那同学们将来如果希望构建一种数据，这个数据呢能够交给任何变量和函数，那么你可以把它做成 nothing、如果你真的有这种需求的话。你看为什么刚才我们这个异常啊，它可以抛给呢，是吧？说明它为了让这个异常可以往上不停的抛，它就去把它做成 nothing 类型。那么我们再看 any 呢，是所有其他类的超类，这个脑海里面有那张图。 any refer 呢是所有引用类型、这个大家有个认识就可以。好，同学们我把这个给大家伙儿放一下，这个是我们的数据类型的列表。往下走，来一个标题三，对，标题三。然后呢我给同学们把这个图就截过来就行了，放到这里OK， 没毛病。下面呢我们就往里面稍微的追一追啊，稍微的给它过一下这些类型。第一个整形类型，整形类型呢byte、short、int、none 这就不多说了，范围相信同学们应该能推得出来。我问大家，我找一个同学说一下，为这个 none 八为什么是这个范围呢？哪个同学能说一下这个原因呢？或者说这个吧，这个 int 它是这个是四个字节表示一个 int， 它的范围为什么是从这里到这里？我随机的抽查一位同学哈，看看同学们基本功行不行。好，我随机的找一位同学叫做刘开明同学来回答一下。来，小刘，它为什么是这个范围？2.4次方。小刘坐下啊，再找一位同学啊，旁边这位同学叫高俊峰同学来回答一下。来，小高，为什么是这个范围？二的多少次方？它是32位的。对，是32位，它是怎么算这个值的吗？二的多少次方吗？二的31次方。2的31次方。对，前面还学个负号是吧？对。为什么它是31次？这个我不知道了是吧？好，坐下。你这个基本功还是有点弱哈，但这个也不怪大家，毕竟大家不是那个二进制，应该是学过的了啊，可能都忘了是吧，就有点不好意思啊。我再找一位同学叫做沈勇同学来回答一下。来，小沈，他这是他32位嘛，他刚好是231次方，刚好一正一负，
一正一负加一起就是二的三十二倍乘二的三十二次方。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首先你先说这个简单的吧，先把这个简单这个正数好说，是怎么算出来的？是二的多少次方？二的三十一次方，对吧？对，为什么是三十一不是三十二呢？就是它这个包括那个正负值，它都是它最上位应该是零和一的话是第一首位是零和一，它就是一的时候是负值，然后零的时候是正值嘛。对，他说出来，但是说的不是很专业，你应该告诉我，告诉那个面试官说，它的最高位是符号位，符号位是表示这个正负的，那么零表示正还是负数？零表示正数是对的，一表示负数。老师刚才也以前老师教你叫一为什么是负数呢？因为你倒过来不是负的吗？对吧？还那么它这个是二的三十一次方，对吧？很好。那么负数为什么负数呢？就算出来不对呀，它是应该怎么算的？这个是不是应该是二的三十一次方还要减一个一啊？减一，从零到那个二的三十一次方减一。对，这个是二负的。从负一开始，到那个二的三负的二的三十一次方。请坐下啊，没有回答的很到位，这说明这个基本功还是不够扎实，啊，我建议同学们可以看一下韩老师讲的这个二进制啊，但我现在没有时间讲这个玩意儿了，这个东西你搞清楚，我可以负责告诉大家。一定要把它的一个数的这个它的这个原码补码反码真的搞清楚。我建议同学们今天晚上啊，我看看我有没有讲这一节，你花十分钟看一下，对你整体这个对计算机这个运行是有道理的。比如说我就问大家，在计算机里面有没有减法呀？为什么没有减法呀？因为你加一个负数不就代表减吗？对吧？所以说它这个为什么这个地方它这个负数要比这个正数多一个一，是因为是这样子的，其实它仍然是遵循这个原则，它是这样子的，我简单说一下啊，我就说一下，本身这个呢不是我这里要讲的，但是既然说到这儿了我就提一嘴啊，如果同学们觉得这个基本功比较重要的话呢，可以去看一看，它其实是这样的，因为三十二位它是怎么算的呢？比如说我们这地方有三十二位，那它第一位是符号位，它第一位是符号位，后面呢，后面这个就是值，就是那个零一位，零一这个表示值的位，零一位。那么我们看它正数最大能表示什么呢？第一个就是零，符号位就是这样，零表示。零表示正数，对，正数啊，正数。一符号位如果是一，表示负数。负数，哎，这个负，这真不出来了，负数。好，我们看最大的一个正数是多少？注意听，最大的一个正数应该是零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一还少一个啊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对，同学们看，这个数是不是就是刚好等于二的三十一次，三十一次方减掉一个一，能理解吗？这个你要推不出来，你就想一想那个一个字节的。好，那问题在负数。如果最大这个负数，那就是这个为一嘛，那相当于说把这个整体拷贝过来，注意听，关键点在这里，它如果全部都为一，是不是这个就代表负的最大的一个数啊？它理论上说应该是负最小的一个数，对，就是负的里面的那个负的最大的那个不相当于最小嘛，就是相当于是负的二的三十一次方减一，其实理论上是一个值。是不是理论是这个值啊？没说错吧？他说老师，那你不对啊，如果你真的是这个值的，因为你这个是符号位，那你这边是你的值位，是这意思吧同学们？那你就这样，那理论上说它就应该等于负的这个值，负的多少次呢？就是我们算一下，就实际上是等于二的三十一次方，然后呢还要
减掉一个，因为你也要减一啊，你凭什么不减一啊？你不能说你因为你负数你特殊啊，所以说你其实它这个值理论上说应该是负的这么多值，因为你上面挣的是这么多，我负的也应该这么多，但问题来了，凭什么负数要多一个呢？原因在这里，同学们，原因在这里。哎，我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如果全零的话，如果全零的话，哎，各位，如果全零的话，是不是它就是零？但是准确的讲，这个是什么零？这个是不是相当于是正零了？如果是一，后面这个是全零。哎，同学们，如果按照我们这个方案，我可能零个数不一定是正确的啊，是不是就是负零了？但是正零和负零是不是都是零了？哎，我们这个专家就很有意思，他借了一位，他把这个负零借过来给他用到这里，他觉得你没有必要嘛，正零和负零都是零嘛，于是他在补码这地方做了一个转换，就那个一些专门研究这个数据二进制的人，他特别聪明，你负零和正零都是零，你凭什么把这个负零给我浪费了呢？哎，他就把这个负零借过来做补码里面，把它做成一个更大的数，他这么来的，明白吗？它是这个，如果同学们有兴趣去研究这个二进制，就知道这么来的。好，我简单说到这儿啊，其他就以此类推了。就为什么会多了一个？以后有面试官再问大家，你跟他聊两句，你说其实是负零在补码这个层面上，这个补码这个层面上，它在计算机二进制里面把这个负零当做一个更大的负数借过来，啊，这样就说得很清晰了。好，这个我就不再多聊，那么其他的我就不一个多说了。啊，同学们注意这个细节。那么我这里要讲一下，就是在 Scala 里面呢，它提供了一对方法 byte mini value 还有这个 max value 可以算出它的最大值和最小值。我举个例子，好，同学们啊，来给大家再举一个小案例，叫 type 的 demo 3 同学们以后呢，工作一段时间以后啊，记住老师的一些东西，就是可以把一些比较核心的东西把它再过一过，你会飞得更远啊，你会飞得更远。那么我举个例子，比如刚才我们想看一下最大值，比如说我想看看这个浪的最大值，那么我可以这样写 no 点 max value， 看这儿有啊，它的最小值 no啊，你可以看到它这个地方是有这些类似的这个东西啊，点 mini， 好，可以了。那我一运行，同学们可以看到它的最大最小也就看出来了，它一定跟我们分析是一样的。你看这儿啊，你看这个没有，这么大一个值，这么大。但是我告诉这个值也不够用，后面我们会出一个题，这个数算什么呀？对于大数据来说，这个值根本就不够用。说老师这么大的值还不够用，大数据远远超这个值。那到时间如果你超过这个数怎么办呢？好，我们后面有一个专门的类，就是专门处理大数据，那个数据特别特别大啊，绝对你们用个 big decimal 啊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啊，别人问到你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那么别人问到它底层是怎么实现的呢？其实它就是用的把一个数转成一个字符串，然后再进行这个运算的时候呢，仍然参考了这个加减乘除的运算规则来处理的。好，这个我们说到这儿，接着往下看。好，这是我们整数类型就说到这里了。好，快速的过一下整数类型。 OK， 整数类型写到这儿。整数类型我们是标题二。好的，那整数类型呢，我讲了两点啊，一个是它的类型。好，给它来一个标题三。整数类型有哪些呢？在我们Scala里面，整数类型主要有这么一些，哎，有这么一些，放这儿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继续往下看，整数类型，有几个细节，我就念一下就行了啊，我可能就不举例子了。比如说，Scala各个整数类型有固定的范围和长度，不受 OS 的影响，不做操作 ，OS 就是操作系统。那么以保证 Scala 程序的可一致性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。Scala 整型就是这个字面量默认为 int 类型，如果你要把它写成 lang 类型，那么加一个小写的 l 或者是大写的 l， 反编译我就不看了，我就举这么一个例子啊。
注意听这个细节就行了。比如说我们给了这么一个值 VRI 等于10，那么这个 I 就是 interlation。 那如果说你给一个结，你就想让它变成整形长整形，你要加个 L， 这个时候这个结呢就是 none 类型啊，这点大家注意一下就可以。你看我给它演示一下，看结 none I int。 好，这是需要同学们注意。最后一个小案例，那同学们看一下这个案例对还是不对，找一个同学说一下怎么解决。同学们看这里，这个应该是没问题的吧。好，这地方应该输出多少，同学们是不是输一输11啊？哦，好，我这个时候把一个 12L 给了 D， 这个 D 是不是就是 none 类型？哦，这个时候呢这地方应该输出12。再问大家，这个代码我这样写行不行？我把一个这个数交给了 E 类型，行吗？先告诉他这个值肯定超过了 none 了，超过 none 了。首先我问大家，这个地方会爆，它已经大于 none 了啊，大于 none 这个值了，肯定大了啊，大于那个什么啊，大于 int 了，说错了啊，大于这个 int 了。 int 的范围是不是肯定没有这么大吧？这方肯定会爆错。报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在这个地方给值的时候，这个类型这个字面量也是有类型的，这个字面类型是什么呢？是 int。 你不可能把这么大一个值给一个 int 的，所以它就会报错。我给大家举个例子，这也是一个很经典的面试题，你看直接报错了。报错的原因它并不会说是 e 的问题，它会说这个超过了一个 int。 那看案例错误，你看这儿intake number is out of range for int type， 看没有，说它说明这个超过了 int， 它说的是什么呢？说这个超过这个 int 范围。那你怎么解决啊，同学们？简单的很，加个 l 就可以了，加个 l 说，哦，我告诉你啊，我这个值就是一个长整形，就没问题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一个案例。好，我把这个整形的细节简单的给它整理到我们的笔记中去。好，标题三，这是我们整数的一个细节的描述。三点，第一点，第二点，第三点 OK。 那么我把这个案例呢也给同学们放到这里来，案例我们就把它挪到这里面就可以了，非常简单。好，紧接着我们看下面的话题。好，整形我们就说完了。